中国居民膳食指南让一天吃12种以上的食物，我一顿饭就可以吃11种，全家人都爱吃的健康减脂餐，绝对的好吃又营养。爱吃不？爱吃。多吃点啊。焖米饭的时候可以来点红高粱，红高粱补铁，营养比较丰富。然后我是一般是2碗的这种2小碗米，然后再放一点紫糯米，这个紫糯米软软糯糯的也很好吃。紫色的东西就是花青素比较丰富，就这样。这个大米是胚芽米，因为它有胚芽，还是比较有营养的。它不是那种加工的那种，看它有黄黄的，里边是胚芽。就这样的一份米饭焖出来又好吃，还有营养。这个米洗一遍冲一下就可以，然后喷点油，这样焖出的米饭就是粒粒分明，比较香。水就是1比1就可以了，几碗米几碗水，把这个米泡一会儿再焖会更软一些。准备点爱吃的青菜，种类越多颜色越多越好。我准备的是胡萝卜、灯笼椒、青椒、茭白，还有洋葱，还有肉。这个瘦肉一定洗干净之后要把它水攥干净，要不然的话腌的就是会不成形。这个肉搁点葱姜蒜，然后再搁点料酒，搁点酱油，再放点淀粉，淀粉少来一点点就可以，不要太多，给它抓一抓，腌一腌。再调一个料汁，放点酱油、蚝油、淀粉。淀粉也是少来一点就可以，就是为了收汁，因为是跟米饭配着吃嘛，所以再来一点盐，不要太多哈。再放点水，水多放点，这样有汤汁，米饭吃起和米饭吃比较香。给它搅匀就行了。咱们每人每天最多5克盐，也就这么多，所以少吃盐，姐妹们。盐是引起高血压的主要因素。来点油，少来一点就可以。把肉炒一下。我一般都不会让那个油特别热。腌好的肉不要放进去就不停的翻炒，要不然容易炒碎了，特别的不整。先让它定下形，再开始翻面。炒成断生就可以盛出来了，不要炒时间太长。再少放点油，减脂期就是要控制油的摄入，每天20-30克就可以。先把不太好熟的先炒一下，再把剩下的放进去炒。这个颜色还是很好看的，颜色越多，营养越高。而且颜色多，小孩吃起来他会比较愿意吃。也差不多了，就可以把料汁倒进去了。可以盖上锅盖焖一会儿，这样直接收汁也可以。把肉倒进去，因为肉炒已经是熟了的。再放一把香葱，翻炒一下，关火就可以了。这个葱特别好熟，所以不要炒太久。出锅前再放点紫苏油，补充欧米伽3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刚才的油会放的比较少的原因。香喷喷的米饭好啦，给它搅一下。哇，看这个米饭看着就很软糯。俩今天的营养晚餐，妈妈说说什么叫营养的饭呢？营养的饭就是有肉、有菜、有米饭，对吧？颜色越多，越丰富。对。